咁我哋跟住咧就請阿丁麗君醫生咧係幫我哋負責接住呢一個嘅講座。咁丁麗君醫生係一個精神科醫生，佢係呢一個公共衞生學嘅碩士，佢係澳廈門大學醫學院嘅教師啊。咁佢曾經咧喺加拿大、日本、泰國啊，就做呢一個嘅，同埋加拿大咧係做一個訪問嘅學者啊。咁佢教學方面咧，除咗係教呢一個即係醫科學生之外咧，佢仲有就係教。第時我哋有機會要聽佢講啊，關於 Indian medicine 啊，就同埋仲有咧就係預防醫學咁啊，護理嘅學生。咁啊，此外咧，佢仲喺呢個廈門市嘅公安局啊，道路人民防空辦公室啊，佢係做佢哋嘅外聘嘅心理學嘅專家嘅。咁今日丁醫生為我哋講嘅題目咧，亦都係一個世界上而家暫時講係越嚟越普遍嘅一個慢性嘅疾患啊，就係關於呢個抑鬱。咁我哋請啊丁醫生為我哋主講咧戰勝抑鬱嘅方法，我哋請丁醫生。各位来宾，大家上午好，非常荣幸有机会来澳门和大家分享这样的一个话题。那这个话题呢，其实我真的是命题作文哈。说到这个话题的时候，我其实觉得这个是一个很大的话题，怎么样去谈论这个，怎么样战胜抑郁。那我也考虑了很久，我觉得战胜抑郁呢，它不仅仅是一个治疗的问题。如果光光我们把这个抑郁症治疗好了，你们说就战胜抑郁了吗？我觉得还是不够的。我觉得真正的要战胜抑郁，一定是一个公共卫生的问题。昨天王教授给大家谈了中国公共卫生所面临的挑战，好，我就看大家也非常的感兴趣。我今天呢，也想把这样的一个话题，就是放在和我们在厦门做了一个非常大的精神疾病的流行学调查，把这个调查和我们这个话题这样一起去说。同时呢，也给大家谈一谈我们厦门的精神卫生、公共卫生的一些状况。所以我今天其实跟大家分享的是一个调查和一个故事，一个关于抑郁的调查和关于一个幸福的故事，希望大家能够喜欢。我昨天感冒了，有一点点，现在处于云游状态我希望就是说有一点 wandering 哈，就是我看你们外面的这个老年痴呆啊，这些宣传都很多，但是我看了一下，没有发现心理卫生方面的宣传和精神卫生的。我也真的很希望，就是说以后我们有机会借着这个基金会和厦大医学院这样的一个平台，我们能够有更多的合作。我希望我讲的时候不要跑题太远，不要让大家也 wandering 了就好了。那我们先谈一下什么是情绪。那情绪的话，它其实是一副眼镜，我们通过这样的情绪来看我们周围的世界。我们处在不同的情绪的时候，我们的思维，我们所看到的世界是不一样的当我们抑郁的时候，我们看到的世界可能是灰色的当我们心情好的时候，我们看到的世界是明亮的甚至你看王教授来的那个澳大利亚那个地方王院长说是天堂，但是当你抑郁的时候，天堂它肯定不是天堂所以抑郁不但能够影响我们的思维，影响我们的对世界的看法，它还会影响我们的记忆。当我们抑郁的时候，我们这个在心理学上叫做情绪相关性记忆。当我们抑郁的时候，你去想你过去的事情，你完全想不起来你快乐的事情，你想的全是你的痛苦的点点滴滴。但是当你心情好的时候，你想的全是和你朋友在一起欢乐的时光。它不但可以影响我们的记忆，还可以影响我们的什么？你们猜吗？还可以影响我们的梦境。当我们抑郁的时候，你做的梦都是噩梦。那什么是抑郁症呢？我们的抑郁症就是我们带来一副漆黑的眼镜去看这个世界，它是我们就是说感觉到不幸福和感觉到悲伤这样的一个代名词。但是抑郁症并不是说我今天老板批评了我，我回去心情不好，我就抑郁了吗？我就得抑郁症了吗？不是这样的，它是要和你的现实情境不协调，并且要超过一定的时间。
那抑郁这样的一种情绪状态，什么时候它变成了 depression， 变成了这样的一种疾病呢？那我们可以看一下，这是美国 DSM-4 的诊断标准。DSM-5 马上要出来了，我不知道会不会有多大的出入，但是我们至少目前我们用 DSM-4 的诊断标准，它的抑郁发作是要符合以下的9条症状里头的至少5条，包括抑郁心境，包括快感缺失，包括体重的变化。为什么说是体重的变化呢？因为我们非典型抑郁的人，他是吃的太多，睡得太多，然后运动非常迟缓，这些人可能会增加体重。大部分抑郁的人是体重减少，食欲不好，会失眠，但是非典型的人他是相反的。还有就是我们感觉到疲乏，感觉到精力缺失，我们感觉到负罪感，觉得自己没有价值，我们也感觉到我们很难集中注意力，并且可能会有自杀的想法。那么抑郁它是一个很常见的疾病，它有多常见啊？刚才我说了，我们在厦门，我们2010年做了一次流行病学调查。这个调查的话是著名的，就是国内的流行病学教授费立鹏教授设计的。那大家都知道，费立鹏教授在为我们中国的精神卫生事业贡献了20多年的力量。他刚刚在上个礼拜五获得了，就是由习近平主席给他们颁发的，就是最佳5个那个外国科学家奖。他发了照片给我，可惜我昨天晚上想下载下来，非常好。就是为我们第一个，是我们得到这个殊荣的第一个外籍的精神卫生专家。那他在2009年的时候，在《柳叶刀》上发表了一篇文章。他是在2001年到2005年统计了我们全中国5个省的这个流行病学调查的数据，抑郁的患病率是6%，这是一个非常高的数字。大家看一下，我们在座有多少人？100个里头有6个，我们在座可能有多少人可能会有抑郁啊，或者是曾经有过抑郁？那我先讲一下我们厦门的调查。我们厦门的调查会是什么样子呢？我们厦门这次的调查是在2010年做的，我们准备的抽样样本是12000例，但是经过这样的一个多阶段分层和整群的抽样，最后实际抽出来的是12071例。那这个课题是我全部在负责在做的，用了80万人民币的经费，耗时光是调查的时间就6个月，然后前期的培训加后期的数据整理1年多的时间做完了这个调查。那我们是用的这个 GHQ12， 是扩大的 GHQ12 量表做筛查。为什么是扩大的呢？是因为费立鹏教授给他加了一些就是自杀相关的问题在这个 GHQ12 以外。那我们同时是用的这个 SPEED 做诊断， SPEED 是大家公认的诊断的一个基因标准。那我们的整个抽样是由 public health 的这种专业人员做的，然后精神科的护士负责做筛查，然后精神科的医生负责做诊断。我本人在调查的初期也都上门做了很多这样的访谈的工作。那我们这个调查的结果出来，是在我们最后是有89.17%的人完成了调查，我们的调查全程都有录音，都有录音笔录音了。那我们调查完了以后，我们厦门的抑郁障碍的患病率，一个月的患病率是1.62%，那我们的终身患病率是3.3%，可以说低于费立鹏教授的调查。费立鹏教授的调查是调查了山东、还有河北、还有浙江、还有好像甘肃这样几个省份的地方。那我们这么多人得了抑郁，我们周围的朋友、我们的邻里、我们的亲人，他们有多少人去寻求了专业的帮助呢？在我们的厦门的调查里头，我这边如果所有的数据没有注明出处的，都是来自于我们厦门的这个调查，我们只有4.13%的人寻求了专业的帮助，这是一个非常非常少的一个数字，说明我们要做的工作还非常非常的多。那我们战胜抑郁有哪一些方法？回到我们的主题，我觉得这是一个公共卫生的课题，它一定是一个全程的，从教育开始。但是教育它不是开始，它不仅仅是开始，它还是结束。因为我们教育是贯穿了我们整个过程的，不但是一级预防、二级预防、三级预防，这个歧视感和病耻感这个问题是让我们处理的一个基础。如果有这个社会的歧视，我们的抑郁症永远不能得到康复。预防这个抑郁症的发
生，早期治疗和这个治疗的易得性以及有效的治疗，这是我们这个再生孕育中的核心的部分。如果没有治疗，那抑郁的人可能自杀率是非常高的。所以我们治疗也是我们康复的一部分，同时要预防复发。在教育的过程中，我们要教育哪些人？其实我们最重要的是要教育我们的 policy maker， 政策制定者，他们的决定对我们非常非常重要。还有我们的媒体，还有我们的政府官员。大家都知道张国荣自杀的时候，有很多人效仿他自杀。那我们在厦门，我们是去年的时候，有一个人在我们火车站旁边的那个麦当劳跳楼自杀。过后的一个礼拜，我们的心理危机干预热线接到了三个电话，三个人都坐在那个麦当劳的楼上。然后我们给警察打电话报警的时候，警察就非常熟那个地方，他一下就找到了，因为他去了好几次。还好那三个人都没有自杀死亡，我们成功的阻止了他自杀。我也知道在加拿大阿尔伯塔省，我的朋友就是 Dr. Daniel Lee 那里发生了一个故事。他们的阿尔伯塔省的 CEO 要关闭他们医院的300张病床，结果他们的医生花了2年的时间和这个 CEO 谈判，跟他做教育，跟他去讲课，讲这个精神卫生的重要性，花了2年的时间。精神科医生联名写信，他们的落款是 Psychiatrist in your backyard， 在你后院的精神科医生。他们这样的落款也感动了他们这个 CEO， 最后他们不但没有减少这300张病床，反而增加了800张病床，作为过渡到社区治疗抑郁焦虑这样的一个患者。那我们的公众教育其实包括非常多，包括他对这个疾病的认识，他对这个疾病的态度。因为只有不但你认识了这个疾病，而且你要很好的对待你这个疾病，才能帮助抑郁症的患者。抑郁症的家人教育，我们可能很多人都认为抑郁症的家人他到底是关心他过多还是关心他过少。其实太多不行，太少也不行。我们以前在心理科病房的时候，我们经常有一句笑话，就是说我们抑郁症的病人有很多人，特别是女病人，是她老公把她当做一个宝，所以她才抑郁了。因为她太多的关爱，过高的情感表达，可能会导致抑郁。但是当一个人抑郁的时候，我们是要告诉他，好，你这个抑郁是由你心情引起的，还是告诉他这是一种生物学的疾病？目前说抑郁是有生物学原因的，但是你如果完全告诉他这是生物学的疾病，有的患者他就没有责任感。在西方我知道喜欢给他讲，这不是你的错，这是疾病的错，这是生物学的原因。但是患者他常常没有责任感，觉得不是我的原因，我不用和这个疾病做斗争。但是在我们东方用这个方式不太合适，我们常常告诉他这个有一些生物学的原因，也需要你自己的努力。但是你如果全说他是心境的，他会觉得他没有失能感，觉得没有效能，觉得自己这么无能。当我们当一个老板的时候，我们接到我们的员工给我们一张抑郁症休息2个礼拜这样的假条的时候，你会怎么想？你会给他假条批了，赶紧说哇这个人抑郁了，不要自杀，赶紧休息，还是说这个人抑郁是不是装病？不同的表现可能都是我们对抑郁症的认识的问题，还有患者的和员工的一些教育。接下来我会讲到这个处理这个 stigma。 stigma 这个词非常非常的不好翻译啊。为什么说非常非常不好翻译？当我们在用这个词的时候，我有几个加拿大的精神科医生朋友，他是广东人，他会说广东话，我不知道你们广东话怎么说的。他说 stigma 如果用广东话说很好说啊，就是翻译成 stigma 嘛。他说 stig 就是捏在这边是吧，他说就是stigma 直接翻译成读音，翻译成广东话，它就像一个 label， 就像一个标签贴在你的身上，你永远也撕不去。它是一个导致人们拒绝你或者躲避你或者害怕你的一些原因。但是 stigma 这个东西呢，它包括很多，包括一个社会过程，它是我们经历的一种被歧视，同时也是我们预期的一种偏见。当我们得了抑郁症的时候，我们可能不敢告诉别人，是我们预期到可能就有这种偏见，我们还没有得到的时候我们就有了这种预期。
同时它是以被排斥、被拒绝为特征的。那当实际的话呢，它还有三种的这种特征。它预期的时候，它是一种偏见，但是当它内化的时候，比如我得了抑郁症，我内化成了我内心的一种羞耻感、一种病耻感，它会阻止我去治疗。当我经历这种被歧视的时候，它是一种行为，它是一种态度到感受到行为全方位都拥有的。所以stigma这个词，如果要翻译的话，要用三个词去翻译，就是偏见、歧视和病耻感。那我们当我们公众的偏见，我们使我们的患者失去了工作的机会，失去了康复的机会，自我的病耻感让我们不敢去医院求医，让我们的求医率只有4.3%。还有一个最重要的，这种偏见最后会上升到体制化的、结构化的一种机构的偏见。我们在我们的医院，我们本身在我们医院里头做了一个我们厦门市湖里区的青少年辅导中心，做得很好，也有一些年轻人到这边来辅导。结果有一天有一个市里的宣传部长经过我们这个医院门口，看到我们的牌子，就说青少年怎么能让他去精神病医院做心理辅导呢？这个不行啊。然后来就我们这个 project 就终止了。所以当他这种体制化的时候，它是一个非常危险的一个事情。我们怎么样处理我们的这种stigma？最好的是直接接触。大家不知道有没有看过 TED 里头有一个人，他就是说他自己曾经自杀未遂的经历，他好像是从那个金门大桥上面跳下去，然后他没有死，然后他在 TED 上面反复向人家诉说他自杀是一个怎么样一个伤害人的一个情况。那我们在那个 Michael 李教授在贝斯大学，就是 University of British Columbia， 他也做了一个这样的实验。他就是说召集一些抑郁的学生去教育周围的人抑郁是怎么回事，让他们知道抑郁并不可怕。他这个项目开始的时候，第一个月一个人都没有，第二个月终于来了5个人，第三个月有100个人和他一起去做这样的一个教育，告诉人家抑郁是并不可怕的。我们直接接触，让我们能最大程度的消除对这个抑郁的恐惧。stigma 是一个非常非常造成一种社会伤害的事情，因为当我们受到歧视、受到偏见的时候，我们不敢去求医，我们得不到公正的待遇，我们待遇就越差，我们的待遇越差，就越受到歧视，越受到歧视，待遇又越差，它不断不断的进入一个恶性的循环。在我们预防抑郁的时候，最重要的是一个初级的预防，也就是说防止这个抑郁的发生。那防止这个抑郁的发生，大家都知道积极心理学现在非常热门，也叫做幸福心理学。但是积极心理学并不是说要让我们就变成非常幸福，每天都没有悲伤，那是不可能的。它只是让我们能够比我们所过去，比我们没有学这个积极心理学的时候能够更幸福。我们每个人的生活中都有起有落，但是我们都有抑郁的时光，但是我们希望我们不要得到抑郁症。在支持性的这种心理治疗，它是一种心理治疗的方法，但是我们可以用到我们生活中的每一个方面。很多国外的朋友到我们中国的时候，到大陆的时候，他会觉得到中国大陆需要一颗坚强的心。为什么需要一颗坚强的心？因为他可能一走进去，像我这样，如果一进去看到多年没见的朋友，他第一句话说：“哎呀，丁医生，你最近又胖了。”然后我回去了三个月，我就很伤心，就睡不着觉了。或者说，哎，丁医生，你今天看起来好像脸色不太好，你是不是最近工作很辛苦啊？他可能是为了关心你，但是可能我们就觉得，哎呀，回去晚上可能就睡不着觉。我的朋友给这个现象起了一个很好玩的名字，他说叫 TIC，This is China。请大家适应这个，如果放在这种情况，不说 This is China TIC， 因为我们确实来说心理学还不够普及，我们近代的心理学很多的支派流源都来源于西方，所以我们不知道用心理学的方法去对待我们周围的朋友，怎么样支持他，支持我们的生活中我们最重要的 significant others。 所以我们需要学习这样的一个知识，这样也可以预防我们身边的人不再抑郁。同样的，生物、心理、社会、灵性的这样一个模式，
是最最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平衡的模式。最近北大六院的一个精神科医生，他去那个西藏支援的时候，就是得了肺性脑病，后来回来以后，他就本来是一个很阳光很开朗的人，后来就一直抑郁想自杀。那所以这个生物学模式也是非预防这种导致抑郁的躯体疾病也是非常非常重要的。这些都是这种认知相关的一些方法。接下来呢，我会讲一下后来我们这个调查里的另外一部分，就是讲了幸福相关的一个指数。那我们后来就调查这个抑郁的相关的因素，是这样：女性啊，大于55岁，还有乡村地区的人，他就是更容易抑郁。同时，我们做这个多因素的logistic的回归分析哈，就发现这个抑郁的风险因素，它主要是说。做这个抑郁的风险因素分析，主要是做家庭的收入和这个婚姻状态。当时我去调查的时候也走过了很多人的家庭，确实是说有一些老人，特别是贫困的人，他特别容易陷入抑郁症。那我的一位同事呢，他在新加坡学习的时候，就把我们厦门这个调查的数据和新加坡的数据做了一个对比。他就对比了我们这个数据里头的老年人的这个12000多例的老年人1706例和新加坡的1243例老年人做对比。那我们是在 GHQ 里头的两个问题，那这个新加坡的话是在这个老年抑郁问卷里头的两个问题。其实因为这两个问题是一样的，所以只对比了这两个问题，一个是幸福感，一个是无价值感。结果怎么样？你们可以猜一猜。哪里的人更幸福？结果厦门人更幸福。对，我们厦门大学医学院的校友我也觉得很奇怪。当时早报的记者还采访了我们这位同事，那厦门人更幸福。后来我们回去以后，因为我们所有的调查会有录音，我们把一些老年人的录音调出来听，就想发现为什么厦门人更幸福。因为厦门老年人很多人都说，哎呀，现在很幸福啊，有饭吃，不挨饿啊。以前孩子还挨饿啊，不用担心。现在看病还有农村医保覆盖，所以说他们的期望值比较低。我们刚刚走过我们贫困的过去30年，所以我们中国非常珍惜目前的这种机会。是因为我们的态度不一样，所以我们更幸福。态度决定了我们的幸福。大家知道这样的一个认知三角。不是这件事情本身决定你幸不幸福，而是我们对这个事情的看法和态度。我们的看法、我们的 thoughts 和我们的 interpretation， 就是这个 stories you tell yourself， 是我们自己告诉我们自己的故事。事件是一个，只有你告诉你这个故事，这个事件是怎么发生的，它才会给你幸福或者是不幸的这样的一个前提。如果同样的一个朋友打电话给你说，你跟他约好了，本来今天晚上7点钟看电影，他提早半小时说，哎呀，我今天晚上去不了了。他这个时候，你可能想说，哎呀，这个朋友他要甩了我，他不跟我不是朋友，放我的鸽子。你也可能想说，他可能家里有什么急事。那你这两种想法，你的情绪就会不一样。有一种你可能会焦虑、抑郁，有一种你可能会觉得，哎呀，你会担心他，你会去看他。我们不同的想法决定了我们的情绪，也决定了我们的行为。所有的我们经常，为什么我们常常容易陷入到一些短暂的抑郁情绪里头，就是因为我们的负性思维常常是自动产生的，自动思维常常都是负性的。当我在这里咳嗽讲不下去的时候，我的第一思维就想，哎呀，大家会不会觉得这个很糟糕，这是我的自动思维。
但是我可以识别到我自己这种思维的歪曲，然后产生一种平衡的现实的思维。这平衡的现实的思维并不是说它就是都是幸福的一种思维，而是我们能够考虑到事情的各个方面而达到一个平衡。我们常常跟我们的患者说，如果他把这个抑郁的时候他把事情看得很糟糕，我们常常会问他一句话，这个事情100%就像你想的这样吗？然后他会想了很久说，那也不是100%，可能95%吧。那我们就会问他，那另外5%的可能性呢？另外5%在哪里？这个时候就是我们怎么样去让他练习识别他的这种歪曲的这种思维。我们有一些平衡思维的练习表，让他识别负性思维，让他列出支持他的负性思维的一些证据啊。比如说你觉得这个朋友他是不要你了，抛弃你了，那你什么证据支持他，还有一些不支持的证据，让你最后得到一个现实的结论。早期的这种发现，早期的发现是非常重要的，因为我们只能早期的发现了精神疾病，早期的发现了抑郁症，我们才能够治疗。但是我们现在包括一些对这个初级保健机构的一些这个培训，但是我们现在你们知道大陆新出来一部精神卫生法，精神卫生法的话今年5月1日就要开始执行。那今年5月1日执行这个精神卫生法以后，我们的精神疾病的诊断只有精神科医生才能做，所以的话我觉得这也是一个大的问题。我们很需要这个 primary care providers 基层的医生，他能够识别，他能够治疗，还有转介这样的一个精神疾病。那我们怎么样能够让他得到治疗？我们目前的话，我们在大陆是规定所有的三甲医院里头都一定要有心理科，那我们厦门也在做这样的一个尝试，我们三甲医院里头目前都在设心理科。但是我们心理治疗目前是不能纳入医保的付费的。我知道全世界各国的情况不一样，像美国的话它是精神科医生做心理治疗是可以付费的，而其他人做的它是不能付费的啊，在其他地方都不同。那我们只有我们心理治疗能够付费，我们的抑郁才能得到更好的治疗啊。我们的目标是痊愈，而不是说症状减少。为什么这样子？因为当我们的患者经过第一次的治疗以后，差不多只有70%的人能够达到痊愈，还有30%的人，只有30%的人能够达到痊愈，这70%的人他是不能达到痊愈的。那我们第二次治疗，在70%的人里头，又有50%的人能够达到临床痊愈。所以我们一定要保持一定的必须的尝试，经过多次的尝试以后，最后还有10%的人会成为难治性的抑郁，我们让他们学会怎么样带着症状去生活。这是我们就是治疗抑郁症的一个这样的一个规范化治疗的一个指南。也就是说，当我们优化治疗6到8天独行的治疗以后的话，有50%的人如果能够达到这种临床痊愈，剩下的没有达到临床痊愈的人，我们可以转换药物治疗，可以换用同一类型的药物，或者是不同类型的药物，可以增加一些增效剂，或者是我们合并治疗。如果还不行的话，我们可以用电休克治疗，是非常有效的治疗抑郁症的一个方法。那现在有一些新的大脑刺激的治疗，包括迷走神经刺激术啊，这种反复的颈颅刺激，还有深部的大脑刺激这样的一些治疗。那我们这些所有的治疗如果效果都是不是很好的时候，我们要考虑我们的诊断对不对，这个人他真的是抑郁吗？我们的这一头是单向的抑郁啊，另外一头是这个单向的躁狂。其实这我们的情感障碍它不但是有分类的，并且它是在一个疾病谱上面，从这个单向抑郁然后到一直走到躁狂。那我们这个病人他真的就是单向抑郁吗？大家看一下这个抑郁的这个抑郁的这个底下啊，这个抑郁我们看到这个病人他来看我们的时候，有
事实的收看障碍的病人，他第一次来看我们都是抑郁，并且情感障碍的病人，在他一辈子出现有症状的期，他大部分都是表现为抑郁。那这些抑郁的，这是我们平常的情感线，那这个是情感比较低，往上是情感比较高，这是抑郁，这是躁狂，啊，这是轻躁狂。那当这些抑郁的病人来看我们的时候，他真的真的就是单纯的单向抑郁吗？他这个上面真的什么都没有吗？我们一定要仔细的问他，你有没有过几天3到4天就可以诊断轻躁狂了，心情特别好，感觉特别良好，话多，和周围的人都去交朋友，舍得花钱，行为轻率，你有没有这些表现？还是有你有躁狂的表现？如果我们的双向抑郁，我们按单向抑郁来治疗，它的疗效会不够满意。接下来是预防的这个复发，预防复发的话，我们现在有很多很多的这种方法，像这个心理教育是指针对所有精神疾病患者相关的这些教育，它都是能够教他们怎么样识别症状，怎么样保持药物的能够坚持服药，怎么样增加药物的依从性。我们也会做一些小盒子，让病人去小药盒让他去做。同时呢，我们还会有一些这个同辈支持，我们就做了很多的同辈支持小组，让抑郁症的病人在一起分享他们的故事。那最后我会给大家分享一下最重要的一点，就是预防自杀。因为当这个病人自杀以后，那一条生命就丧失了，我们永远也没有机会再治疗这个病人。那我们在我们这个调查里头，我们把其中一些就是自杀未遂的这些数据也拿出来做了一个分析。那我们厦门市的话，这个自杀未遂的患病率是0.55%，因为自杀死亡的人数太低，当时没有做了统计。当时我们分析的话，它主要在厦门的话，因为厦门人很多人都买六合彩，但福建大家都买六合彩，买六合彩之后，我不知道澳门这个地方大家都在赌博，会不会影响到这个自杀率啊？不知道你们自杀率是多少？就是通常赌博的人自杀率会比较高，还有精神疾病，还有这个反复住院的这样的一个患者。那大部分的人呢，他自杀的话是使用工具。那自杀的目的是什么？其实往往自杀的人他并不是真的想死，他是想能够摆脱痛苦。那我们一定要问他，当我们碰到这样的病人的时候，我们一定要问他，你是不是有想自杀？我们问什么样的人呢？我们问有自杀风险的人，我们什么时候问？ Not too soon, not too late， 不能太早也不能太迟。因为你只有跟他建立好了这种关系，让他信任你的时候，你才能问。太迟的话他可能已经死了。那怎么样问？如果我们问这个问题，我们感觉到舒服，我们不觉得别扭，我们的听众他就会觉得舒服。我们一定要自信，我们问这个问题，我们能够帮助他。自杀的人，他常常认为自杀是一种解决方法。那自杀它是一种解决方法？是的，它是一种解决方法。你必须得给这个人承认自杀是一种解决方法，但是它不是一种好的方法，因为自杀是一种单向的一种单程机票。你如果一旦走了这条路，就永远你没有办法挽回，所以它不是一个好的方法。它并不是想真正的想死亡，而是想解决问题。我们要跟他一起寻找另外的方法去解决问题。如果你不询问，那一条生命可能就因为你没有问而丧失。那如果你问了，能够早期的识别这种自杀的意向和自杀的倾向，我们能够转接他到合适的帮助，我们就能够挽救他的生命。所以我们战胜抑郁的方法是从1级、2级、3级预防所有都涵盖了，特别我要加一点防止自杀。谢谢大家。丁生，请留步啊！我们非常感谢丁医生，特别就是他感觉不舒服的时候，还给我们那个这么好的讲助啊！请问各位有没有问题提问丁医生呢？那我有没有啊？丁医生，我就问一个简单的问题啊。我记得这个美国精神科医学院啊，他们的 DSM-42 的数据，他们说这个终生的抑郁病的病
发率，男性是10-12%，女性可以从10% 到25%啊。刚才我看见厦门的这个病发率，我就感觉非常感动啊。我觉得这个不是一个方法上的差异，而是一个实在是一个文化上啊，还有就是这个人际关系、家庭其他的因素，我不知道你的感想是怎么样，跟心里分享一下。谢谢，好，这个问题非常好。因为我们其实说，在精神疾病学界，我们也对流行病学调查的这个数据相差的非常远，我们也一直在头痛这样的一个问题，为什么会相差这么远？我们厦门调查的是3.3%，主持人黄冰冰，我们也去分析一下，我觉得这是一个文化方面的问题。我们当时的话，这个调查做完以后，我们还把我们的录音发了20个给贝尼古教授，让他去听我们的录音，因为我觉得我们做的特别低，听完以后，他觉得我们录音都很规范，按照这个去操作。为什么我觉得这是一个文化相关的问题？因为我自己我也看了很多老外的病人在厦门，有罗马尼亚的，有智利的，有美国的，有加拿大的，我就觉得普遍像罗马尼亚他们的文化可能跟我们比较接近，就是我们中国人觉得好像要生活不好，心情很不好才叫抑郁，我们的抑郁是定义成心情不好，但是西方人他的抑郁定义成是我不能体会到生活的愉悦感，我没办法体会到这个 pleasure， 我没办法体会到成功这种感觉，他就觉得是抑郁。所以我觉得我们只是觉得要悲伤才是抑郁，他们觉得体会不到愉快就是抑郁。我觉得这个有一个差距，这个差距就造成了我们这个病的差距。这个我相信也是我们中国文化的一个比较强的一个地方。是是，非常感谢丁先生谢谢。请问大家有没有问题有一个很简单的提问的，就是那个结婚的婚姻的问题，你感觉到婚姻的问题跟那个抑郁有没有那个关系的？因为现在可能那个 divorce 就是可能中国越来越高了嘛。对，不管是抑郁也好，还是自杀方面的研究，都证明婚姻它是抑郁和自杀的一个保护因素，这是公认的，所以还是要结婚。机会难得吧？有没有问题？有没有问题？再听一下吧。没有的话，你就走过了这个机会了啊！好，那这个怎么样？那我感觉呢，再一次感谢D 教授的精彩演讲。那我觉得时间也差不多了，可能现在就我们这个 tea break， 然后就再回来，我们就还有一个更精彩的演讲。好，谢谢大家。多谢周医生，亦都唔该晒两位主持。咁而家係休息嘅時間，同琴一樣啦。我哋場外面係設有茶點俾各位享用嘅。我哋稍後翻嚟再繼續今日第二部分嘅研討會，轉頭再見。